飞燕知道自己做错事，所以这一次，我是带了花满楼的人头向您请罪的。拿上来吧。敢骗我！ 为一个女人，你知道吗？为了她，都知道。你，叶晨，叶晨，飞燕。华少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？怎么等人啊？外面兵荒马乱，你却有闲情在这里烧香拜佛。只要人人管好自己的内心，心中不乱，就没有乱的事儿。我真是佩服你，家都被人烧光了，你还能神闲自若。你别忘了，我是个盲人，家中是繁华还是净秽，对我来说都是一样的。 总算是找到你了，快跟我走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事了吗？皇太后被靖王之子暗器所伤，丹凤替太后打了一针中毒，现在昏迷不醒，何国也束手无策。你是我唯一的希望。怎么了？我在这里等人。不过救人要紧，我们还是走吧。丫丫。 你在这等着，如果飞燕姑娘回来了，你就告诉她，我去办点事，很快就回来。人人知道，人人知道。飞燕姑娘，原来大难不死，必有艳福啊！陆兄取笑我了。等医完丹凤的病之后，介绍那位飞燕姑娘给我认识，我帮你看一下，配不配你？走吧。 小白，你来了。是蛇吗？对，它的主人是丹凤。什么颜色？金白色。 这白蛇寒气逼人，难道是传说中的南锤雪蟒？如果是真的，丹凤就有救了。小白，谢谢你。
别怕，他不会伤人的。丹凤中的是攻心热焰毒，只有极寒之物才能把毒凝结住，不让它扩散侵害人体。普通药物是没有用的。原来丹凤身边就有极寒的南垂血蟒，真是上天保佑。脉象不浮不沉，体温已经降下来了。看来，体内的剧毒也拔出来了，应该已经脱离了危险。我再给他开一些清热凉血的药，放心吧，明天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太好了！靖王爷的外围部队驻扎在这3个地方，主营在这里。外围部队大量兵士是新招的，很容易端掉，到时主营就不攻而破了。好。啊，对了，霍总管，你把这些和盘托出，就不怕靖王爷怨恨吗？在下不怕。你在靖王府5年了，已经是靖王爷的心腹重用之人。在这个时候离开靖王爷，转投我的门下，似乎不太好吧？王爷明鉴，正所谓良禽择木而栖。靖王叛乱，在下只是迫于无奈，勉强跟随，早就想弃暗投明。所以，在下愿意辅助魏王爷建功立业。霍总管，你误会了，你误会了。本王并无意建什么丰功伟业，只想安分地做个藩王。不过你放心，如果你消息可靠，叛乱平息之后，本王一定如实禀告太后，多多赏赐你一些金银珠宝便是了。多谢王爷。那在下告辞了。飞，王爷，你即刻去找陆小凤，找到之后，进宫见母后。是。不知太后和王爷派人通知我过来，所谓何事？魏王已经摸清叛军的兵力部署了。没错，本王马上派出精兵，把外围部队先一举歼灭，然后直逼靖王爷，他必定束手就擒。难道真要与靖王阵前对战？陆大侠和本王一样，想到一块儿去了。靖王与本王是亲生兄弟，我怎么忍心与他互相残杀呢？不管最终胜负如何，皇室手足相残，都会让天下人耻笑。陆小凤，你也知道哀家和靖王积怨了20多年，哀家这边说出的话，靖王他是绝对听不进去的。两位想让我劝降靖王爷？哀家已经下令捉拿靖王部下的所有家眷，你去告诉他，如果他不肯就范，那么这些家眷全部都会受到株连，让他好好掂量。天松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做噩梦了？我梦到我刺杀成功了，可一觉醒来还是失败的。我对不起靖王的养育之恩，更对不起九泉之下的亲生父母。他们死得很惨烈。阿信，你知道我的身世？你的生父是金旗将军郑南岳。哦对，
他得罪了皇太后，皇太后捏造了证据，说你生父要谋反，所以就下令把你们郑家满门抄斩。是靖王爷冒生命危险把你给救出来的。阿喜，既然你已经知道我的身世，你为什么不躲开？为什么还要冒着生命危险把我从宫里救出来？因为自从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可是我们一共才见过几次面啊？第一次见面，我就给了你一巴掌；第二次见面，你救了我。你还说不知道第三次见面会发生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儿，结果就是你刺杀太后，我救了你。可是，像我这样的人根本不配你喜欢。人与人之间就是一个缘分啊，反正我喜欢你，关心你，这是上天给我们的缘分啊。你说我们是不是很有缘？我们有缘？天松，你不要太难过了，报不了仇就不报嘛，人生应该向前看啊。不，报仇是我的使命，可是刺杀失败了，我还有什么脸面继续活下去？你胡说什么呀？现在你活着，你爹爹也活着，我们就是有希望的。再说你现在有了我不会让你去死。可我是朝廷新犯，身负血海深仇，我给不了你幸福。你走吧，走得越远越好。我不走，我就是不走。既然是命运安排我们在一起的，如果你相信命，你就不要赶我走。援军一到，我们马上反击。王爷，大事不好，敌兵杀到，通知霍总管迎战。霍总管失踪了。陆小凤奉太后和魏王爷懿旨，前来拜会靖王爷。陆小凤，你一个江湖人士，竟敢插手朝政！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我与太后母子已无话可说，你不必花言巧语了。王爷这火爆倔强的性子，可是要吃大亏啊！您的援军已经被全歼，您已经无路可退。为免生灵涂炭，王爷罢手吧。若不是太后母子多番迫害，本王如何走到这一步？本王决心血战到底。哎，王爷，别老喊打又喊杀，您有没有想过可以化干戈为玉帛？太后抓了您所有将士的家眷，您血战到底，他们要受到株连。太后果然狠毒啊！那么本王是不得不屈服了。盐铁山是金鹏王朝的旧臣，又在帮您招兵买马。皇上中了金鹏蛊毒，王爷不可能说一点嫌疑也没有吧？不错，本王是从他手里买的兵马，本想只做个后备，可是皇亲们先后遇害，我不起兵怎么自保？盐铁山并没有给我毒，我没有毒害皇上，太后这样冤枉我，还有一点点母子情吗？
王爷，这是太后让我交给你的。怎么？太后她准备对本王下决战的战书了吗？陆小凤，你见到靖王时，把这本他少年时抄写的字帖交给他。哀家把它珍藏至今，证明哀家还念母子情，希望他能够悔过。陆大侠，你看过吗？一篇好字，看得出来雄心壮志。少年时本王确实雄心壮志，现在竟然落得个叛臣逆子的下场。太后废我太子位，我对抗太后，冤冤相报，就这样冤死，我也不甘心了。要证清白，还有机会。爹这就去皇宫面见太后，就算死也得死个干净明白。你带上阿喜姑娘走吧，不要再回来了。不，爹，我替你去。松儿，爹与太后的恩怨，必须爹自己面对。松儿，爹对不住你呀。在你的心里埋下了20年的仇恨。陆小凤说的很有道理，就算这次夺了王位，爹也会落下乱臣贼子的骂名，这不是爹要的结果。爹走之后，你要平平安安的活下去啊！不，爹，孩儿做不到。松儿，你给我跪下！爹辜负了你父亲的嘱托，差点让你丢了性命。爹现在已经知道错了，现在只要爹一人回去，你们就可以没事了。爹就是死也值得呀。爹，你真的服输了吗？不服，所以爹一定要说清楚，那些下毒的勾当真不是爹所为呀。现在，松儿，爹还心存希望，希望太后相信爹是无辜的。
皇儿，只要你能反悔做过的错事，哀家可以饶你不死。母后，儿臣对起兵一事已经知错，但儿臣确实没有毒害皇帝，还望母后明鉴。你先起来。谢母后。母后，儿臣想看看皇上。儿臣手无寸铁。皇帝，大皇兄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打他是为了告诉你们，我想杀他根本就不用下毒。我一进来就知道，你们就没打算相信我。原本以为你已经知道悔过，谁料你竟百般抵赖。你怨恨哀家当初废你，所以你处心积虑毒害皇上，刺杀花满楼，杀害虚王，勾结燕铁山，行刺哀家，杀死小太子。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谋朝篡位，还敢抵赖？你居然如此猖狂！我没有做过，我不服。这一切都是你陷害我，是你们母子一手操纵。你还敢狡辩？哀家会杀了自己的皇孙，来陷害你这个孽障！你混账！总之我没有下毒，更没有杀小太子。想用莫须有的罪名，你们休想得逞！大皇兄，可是小太子，他真的夭折了。是有人躲在暗中做了手脚。你们作孽自食其果，和本王没有任何关系。大皇兄，你看看皇上的样子，如果你有解药，赶紧拿出来，母后一定会念旧情，放过你的。要我拿出解药，你们会念旧情吗？陆小凤劝我投降的时候，我还妄想，以为能为自己讨回个清白。我太傻了，太天真了，我早就该想到，这只是个圈套。你们要杀我，又怕天下人耻笑，我会像虚王一样，被你们用狠毒的手法暗杀掉。不，虚王不是哀家杀的，哀家还以为，从此我们母子恩断义绝。今天我本是为坦诚相见而来，起兵叛变是死罪。你们可以要我的性命，可其他事我没有做过，你们为什么冤枉我？为什么冤枉我？就算到了阴曹地府，我也不会放过那个母后黑手的。大皇兄，大皇兄，花儿也还在跟哀家斗，宁可一死，也想拉皇帝赔命，把他给我拉下去！总之我没有下毒，更没有杀小太子。想用莫须有的罪名，你们休想得逞！莫非哀家真的冤枉了靖王？
莫非哀家逼死了先帝的皇儿？本来只是帮丹凤找3名家臣的，没想到在盐铁山那里接触了这么大的事情。靖王爷死也不承认他毒害皇上，看来这件事情并不那么简单。现在宫里已经有2个王爷和1个太子相继被害，真的凶手，他一定是深藏不露、诡计多端的人。知道成大事，不能光靠武力，还要计谋的。那当然了，不然我也可以试一试。有时我想当皇帝，又怕寂寞；有时我想当宰相，又怕事多；有时我想娶老婆，又怕啰嗦。所以说，这个下毒者没有把握，是不会轻举妄动的。他熟知血腥的权位之争，所以利用毒蛊挑拨皇亲们互相残杀。皇亲国戚，王位继承人一个挨一个被害、消失，最后剩下的就是赢家了。王位争夺之战却一直围绕着金鹏家臣的影子，莫非我朝与金鹏王早有渊源？如果不是答应了帮丹凤，我才懒得理皇帝的家事。华少，你照顾好皇帝，我去找盐铁山。宫廷争斗，还要加上江湖上的这些门派纷争，这件事情太复杂。陆兄，你千万要当心。哎，华少，不如我们先去喝个花酒怎么样？王爷，啊，不必多礼。霍总管，这回幸亏你的消息可靠，否则的话，我们怎么会这么快平定叛乱？哦，对了，我已经把你的功劳一五一十的向太后禀报了。太后也知道了。太后觉得你勇气可嘉，让本王好好的赏赐你。赏赐？一会儿去我的库房，去取2箱金子吧。2箱金子？怎么，霍总管，你觉得不够吗？我霍天清投靠在魏王爷门下，是为了加官封爵、成名立万，区区2箱金子就打发了我，未免也太小瞧人了。霍总管，我理解你的想法，不过封官得离大军功，而母后觉得通报消息恐怕够不上啊。如果你对赏金不满，大可以说出来，数目我们可以好好商量的。魏王爷，您让我苦等了这么多天，给个明白话吧。这官职，太后会不会封给我？这其实您一定认为，当日我背叛靖王爷，他日我一定会背叛您，您压根儿就没有信任我。哎呀，霍总管，哎，魏王爷，您不用解释了，这2箱金子就留给太后和您赏给奴才们了。只是王爷，我要告诉你，今天我走出这个门，他日若有得罪，也不要怪我。哎，霍总管，刘大哥，来。他乡遇故知啊，难得，真是难得。一别至今有6、7年了吧？真没想到会在京城遇到你。要说起来，大年前的冬天，全靠你教的那招水上漂，我才逃过了一劫。刘大哥，这杯我敬你。这个是我刚淘来的翡翠鼻烟壶，来，给你过过眼。好。我这条命是你的了，动手吧！你为什么要刺杀我？我们好歹也算师徒一场，还不是日子过不下去，是盐铁山花大价钱过来的。你杀我就为了钱？火焰刀刘猛，一世英豪。如果急着用钱，可以找我。
我宁可当个杀手，也不会当要饭的。我以后没你这个朋友了，你走吧。小心，小心！你自己小心。严铁山知道地图的事情，他说过，谁对不起他，谁出卖他，他都会一一寻仇。不光是你，还有朱老板，他都不会放过。朱婷，严铁山已经认为朱婷出卖了他，他有仇必报，对付不了我，肯定会去对付朱婷。你慢慢讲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还不都是因为你，都是你要我托老朱的设计图给你，你轻而易举的破了严铁山的机关，你说他能不生气吗？等我找到老朱以后，你打我骂我都行。先说老朱被抓到哪里去了？老朱，老朱，老朱！大姐，你别叫得那么惨啊！老朱又没死。如果老朱真的死了，就是我们害的。如果我不要去找严铁山，严铁山就不会找老朱，老朱就不会死。不对不对，老朱不会死，老朱绝对不会死的。好人才不偿命，老朱又不是好人，不会这么容易就死的。如果他真的死了，倒还可以证明他是一个好人。你闭嘴！你胡说！你跟老朱全都是大坏蛋，都不会死的。老朱不会死，你闭嘴！你闭嘴！老朱，老朱！我只想让你放松一点。老朱那么壮实，流几滴血就当是败火了。老朱，老朱。谢谢老朱，你怎么了？你说话，老朱。老朱，老朱，谢谢啊，老朱。老朱，是不是严铁山？不是严铁山。我求求你，快杀了我吧！严铁山，是谁斩断了你的手脚？求求你，快杀了我吧！我求求你了，我受不了了！是谁把你整得这么惨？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是霹雳本，我罪有应得。是不是你向皇帝下毒？是不是你把毒蛊给靖王爷？我根本就没有毒蛊。什么？你根本就没有毒蛊？靖王果然被冤枉了。金药，你偷走的金药，快告诉我在哪儿？金药在我肚子里。严铁山，到底谁是凶手？是丹凤。丹凤。
参见王爷。别起来，坐。怎么样？派人送些花来，你还喜欢吗？我喜欢开在枝头的鲜花，不是插在瓶子里的。这样啊，既然你不喜欢，我马上撤了它们。把这些花撤了吧，送给你们宫里的朋友。谢王爷。你放心吧，以后我不会再做让你不开心的事情了。丹凤，王爷，听说靖王他，他对抗母后，自尽后被曝尸于世，我派人好好的安葬了他。那就好。不管怎么说，他总是你的皇兄。老朱，我帮你喂。哇，好喝啊，猪肝汤啊！难得瘦下来，又补回来了。老婆，这太不安全了，什么鹿啊、凤啊，这些畜生都能进来，咱躲躲吧。喂，哪儿去啊你？血都流干了还走？好心没好报啊！要不是我的话，你还能在这里喝猪肝汤？哎，少说屁话了，还不是你一天天在外面搞东搞西，把我连累进去了。我要不是你的话，我不知道有多开心，也不会被人拖出去放血。谁让你贪财啊？连盐铁山这种人的钱都敢赚，你今天不出事，明天也会出事啊！哦，我贪财，那我贪财也没好过你赖账啊。6岁那年，咱俩打赌，你输了我10文钱，你到现在你还没有还给我。哎呀，好了，少说2句行吗？好。我就怕他没记性，见到钱什么都敢做，贪钱不要命。盐铁山就是贪钱贪死的。盐铁山死了，现在知道怕了。到底是什么人放你血啊？老婆，我都说了800遍了，我真的没有看到。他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？喂，你以为我只查盐铁山？我还查谁把你害成这样的？要是别人，我才懒得理呢。你既不想跟他说，那就跟我说吧。嗨，那天啊，盐铁山压着我，走到出口的时候，突然感觉到一阵阴风吹了进来，然后我就晕倒了。哎，但是我听见有声音啊，沙沙，感觉不像是个人，老感觉盐铁山是被拖走的。等我再睁眼的时候，我就看到这世上最让我讨厌的人。盐铁山是不是像我一样也被放了血啊？盐铁山呢，是被人断手断脚，和人棍一样。看你还敢贪财啊！哎，陆兄，盐铁山在死的时候有没有说什么？他说他根本没有毒蛊，没有帮靖王向皇室下毒。后来他就胡言乱语，一会儿说他罪有应得，一会儿又说金鹏王朝的金药在他肚子里。我问谁害他，他一直说是丹什么的。丹凤。